这些年来，美国军事支持北约不断向东前进，围困俄罗斯，在中东欧加强了战备部署。最明显的就是部署了更多 KC-135 加油机。中东地区支持沙特和以色列以平衡中东势力，亚洲支持日本韩国，且不断对外发动看不见一系列战争来满足一己之私，全都是仗着世界一流经济实力给世界一流军事力量撑腰，才能四处兴风作浪。试问在如此飞扬跋扈美军面前，谁敢提未来100年谁最有可能和美国干仗这种话题？还真有人提了并答了，这人也不是别人，就是美国战略预测家乔治·弗里德曼。几年前他就预言，未来100年里土耳其、日本、墨西哥将有可能成为和美国发生战争的三个国家。在《其火遍全球未来100年大预言》一书中，乔治·弗里德曼预测有三大国可能会做出和美国针锋相对的军事行动，日本和土耳其联盟，还有一个是墨西哥。看到这里，你是不是被乔治·弗里德曼吓到？日本、土耳其和墨西哥就算有贼心有贼胆，又哪来的力气敢动美国？弗里德曼虚构一场发生在2050年感恩节下午5点发生的战争，原因是这个时候全美都在放假陪家人吃美式年夜饭，戒备最松懈，到时日本、土耳其会对美国的太空堡垒发动攻击，目的是让美国接受日本和土耳其，成为全球权力的游戏赌桌上掌握话语权大国之一这个事实。不得不说，美专家也对狼子野心的日本不放心得很。不过其预测日本胆敢再次偷袭美国的说话太过唬人，信者寥寥无几。就从日本偷袭珍珠港事件也能看出，日本还是知道自己几斤几两的，因为明知蛇吞象不可能拿下美国，所以日本本就打算速战速决，逼退美军进犯太平洋步伐即可。无奈他低估了美军的反攻强度，会以两颗原子弹收尾，经此一战，日本不太可能再给自己挖坑埋汰自己。再者，从美国中央情报局给出2016年度日本人口金字塔结构图也能看出，日本65岁以上人口占比最高达 27.87%， 再过些年还得冒人口不足大难题，哪来的人力可用送去打架？乔治·弗里德曼预测还有一个胆敢和美国干仗的，会是美国后院近邻墨西哥。目前无论是美剧还是美国经济等各个方面，都有越来越多墨西哥人参与的痕迹，而墨西哥移民有着很强的身份认同感，很难融入美国文化。这是乔治·弗里德曼预测墨西哥势力不断壮大后产生威胁的主因。图注：飞行国际发布2018版墨西哥空军主力战机数量问题是没人信，毕竟墨西哥军事实力就在那摆着，看一看墨西哥军力如何。在拉丁美洲排名仅次于巴西排名第二，在北美仅次于美国和加拿大排第三，看似军力很强，其实不然。按照全球火力网站给出全球各国军力排名总榜显示，墨西哥综合军力全球排名第三、12，不看其他军事装备如何，就看墨西哥空军主力战机 F-5E 和 PC-7 有能力招架得住美军几分钟空袭，和世界第一大军力拥有国美国差距差了30来国，距离不是温大是温大了。